你有没有想过，AI 不只是让你写作业或生成图片而已，它正在彻底改变整个商业世界。从公司的大老板们到投资人，到一般员工，甚至是一个人的公司，每一个人都受到影响。今天我们从两个角度来聊。第一个是 AI 时代的公司治理，就是那些大公司的高层要怎么管好 AI。第二个是 AI 原生公司的机会，就是那些从第一天就以 AI 为核心的公司，有什么样的爆发机会？第一个是公司治理，讲白话就是大公司的董事会和老板们要怎么确保公司用 AI 的时候不会出问题。你可能会想，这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关系可大了，因为如果公司乱用 AI，倒霉的不只是公司高层，还包括员工、客户，甚至一般投资人。好消息是，各国的监管单位已经开始出手了。美国的 SEC 就像是股市的警察，开始严格打击那些对 AI 夸大其词的公司。比如说，有一家公司号称他们的餐厅是全自动 AI 营运，结果被发现实际上还是靠人在做事，这就叫 AI 漂洗。SEC 直接开罚，能，董事会不能说我不懂 AI 就没事。在美国的法律标准下，公司高层有义务要去了解和监督公司使用的 AI 技术，不懂就要学，不然出了事情是可以告你的。这就像是你爸妈不能说我不懂手机，就不管你在网络上做什么。所以现在很多大公司的董事会开始设立 AI 治理委员会，每3个月到6个月就要开一次会，专门讨论 AI 的风险。根据统计，S&P 500大公司里面在财报中提到 AI 风险的比例，从12%暴增到83%，这代表没有人敢再忽视这个问题了。再来是影子 AI。什么是影子 AI？就是员工在公司里偷偷使用未经批准的 AI 工具，比如说，你公司明明规定不能用 ChatGPT 处理客户资料，但有人为了方便复制贴上去了。根据调查，超过一半的员工都在用未经公司允许的 AI 工具，将近一半的人曾经把公司的机密资料输入 AI，这些资料一旦外泄，平均损失是$650万，大概就是2亿台币。所以很多公司现在开始制定 AI 使用政策，安装 AI 监控平台，并且定期训练员工。除了美国还有欧盟，欧盟的 AI 法案已经在26年正式生效。这个法案把 AI 依照风险分成了不同的等级，风险最高的就直接禁止，高风险的必须严格合规，违规的罚款有多重？最高可以罚到公司全球年营收的7%。100亿营收的公司可能被罚7亿，这是天文数字，所以不是开玩笑的。另外，加州也推出了新的 AI 法规，特别针对 AI 对劳工的影响提出保障措施。讲完严肃的治理话题，我们来聊聊让人兴奋的部分。AI 原生公司，什么是 AI 原生公司？不是说有用 AI 就算哦，用了 ChatGPT 不等于 AI 公司。真正的 AI 原生公司是把 AI 嵌入到商业模式的每一个环节，从产品开发、客户服务到营运决策，全部以 AI 为核心。就像一个从出生就会用智慧型手机的小孩，跟一个长大后才学怎么用手机的大人是完全不同的。Anthropic 这家公司，也就是开发 Claude 的那家，他们在26年公开了一份36页的 AI 新创手册，说明了 AI 新创公司成长的4个阶段，从探索期、产品化、规模化到生态化。如果你正在考虑创业，这份手册非常值得参考。最让人心跳加速的数字来了，人公司的爆发。根据26年的一份报告，花1块钱的 AI 成本可以撬动72块钱的人力杠杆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一个人加上 AI 工具，现在的产出可以媲美一个72个人的团队。这不是科幻小说，这是正在发生的事实。一个人可以经营 AI 顾问服务，制作数位课程与范本，建立微型 SaaS 产品，甚至做跨国内容创作。最大的瓶颈已经不是工具，而是创业者自己的认知和想象力。再来是 AI 代理人，也就是所谓的 AI agents。26年 AI agents 已经从聊天机器人进化成了可以自主执行任务的数位员工。想象一下，一个 AI agents 可以帮你写程式、修 bug、自动部署上线。
一个 AI agent 可以处理客服电话、处理退货、追踪订单，从头到尾不需要真人介入。在软体开发、客户服务、数据分析、营运流程，各行各业都在导入 AI agent。这不是取代工作，而是让每一个人做到以前需要一整个团队才能做的事。最后总结一下，AI 时代给我们每一个人两个讯息：第一个是警示，公司治理不能再忽视 AI。董事会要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员工不能乱用 AI 工具，各国的法规只会愈来愈严格。第二个是机会，AI 原生公司正在崛起，一人公司从未如此可行。AI agent 正在改变每个行业，你不需要是工程师，也不需要有很多钱，你需要的是用 AI 重新思考你的商业模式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有帮助，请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是 Dennis，我们下次见。